袂记，欢喜咱就来去跳舞，无青春困袂记。欢迎全球的观众朋友准时收看音乐有爱节目，我们在今天的节目当中为大家请到的，我认为是台湾音乐界的骄傲啊，真的非常感谢有他，请到的是音乐人陈明章。我们在陈明章的音乐里面总是可以清楚地听到在地的台湾的声音啊，那我想那个感情那些音符都是来自于这个土地里面的，跟一般的流行歌曲一般的我们听到的音乐是有极大的不同，那样的一个感动其实是来自于他的生活。是非常谢谢陈明章来到这个节目当中来，每次李文言你好，一直养你啊，老朋友了啊。是，每次看到你都觉得你做音乐越来越幸福，越快乐，越来越快乐，好开心哈，很自在，很自在，越来越自在。是是是，你最近发行的这一张青春专辑，哇，你已经过半百了吧？对，夸张哦。对，你过半百发青春专辑，要不要跟我们谈谈这个意义是什么？青春。是因为其实最重要是因为我里面有四首歌都有写到青春，所以我当然叫做青春专辑。然后另外也是我是觉得你只要不管你什么年纪哈，你还是对生命拥有热情，对，那就是青春。是是，包括我现在是精力充沛，精力充沛，对，从你这个音乐当中可以深刻的感觉到，你好像每一年都有很多的一些新的一些创作。可是你真的要出一张专辑的时候，你看这张有等了五年的时间呢，所以我等于是三十年，现在目前到为止，专辑大概六张还七张，所以说三到五年一张呢，对，所以下次要访问我，大概要过五年了。不过虽然说这专辑是这样子的时间，但是中间的这个创作其实一直都不断，不管是电影戏剧啦各方面的，只要是我想很多不管是导演或者说一些戏剧哦，他们想到说我希望做有真正有台湾的味道的，有台湾的音符元素的，可能他们在第一个想到就要想到你来合作。可不可以讲讲为什么啊？为什么？因为大家都不这样做吗？大家不这样生活吗？还是说因为你可以真实的掌握到这些元素？我可以真实的掌握到，因为我的北管歌仔戏的老师是宜兰的国宝，叫庄进才，今年大概80岁，我30岁就跟他拜师的，我跟他学歌仔戏学北管，然后我的北管布袋戏的老师是李天禄家族，我从小就看李天禄家族的一碗难在我们北投表演啊，李天禄老师那个时候他们那么后场是邱火龙老师，整个好漂亮，整个那个是从小耳濡目染，然后我在南管方面，台湾南管我的老师是吴天罗，是云林的吴天罗，他也是新传奖，那个他的台湾南管的解释跟诠释什么那个东西都在精髓，都是精髓，然后我的恒春调老师是朱鼎顺，就在恒春，那四个老师已经两个往生了，两个还在，朱鼎顺86岁了，所以我没有这些老师教我的话，我大概没有能够有那么多的元素，所以说我常常讲说，人生真的要你要先生根，你的 root 要你的根扎了，你才能够传承，传承以后你才能创新。所以我刚好是有生根，然后我现在又在教乐群传承，然后我可以教下一代他们怎么去创新，怎么去融合，其实音乐到最后我理论是叫做自由，是的，自由的理论，自由其实就是无拘无束，你的音乐就出来了。三更半夜听你伤心在地头，孤单人影阮心是魂心飘扬，心怀，心甘心转，真心的思乱记，予你当山。阴暗月亮无醉，我想将你放袂记。欢乐日子，青春美梦，流水姻缘，姻缘依你，姻缘依你，困袂落去。
歌声是啥人？是啥人对阮的心肝？春困袂去，欢喜咱着唱好大声。哦，真春困袂去，欢喜咱着来去跳舞。哦，真春困袂去，欢喜咱着唱好大声。哦，真春困袂去。咱就来去跳舞，我青春不回避。思考的角度是不一样的，就是你不从别人的角度去思考，而是从自己去发现，自己去找出它的脉络，是这样吗？对，所以我从小就我从抓到遇到陈达，听到陈达以后，我就开始为什么一直为什么到现在，所以一直在，其实讲这好像不要像禅宗里面禅宗他们讲的破，嗯，你没有思考你就不会破嘛，对，啊，人类的知识永远是在一直在。哦，你有真的感情进去，他会，哎，对啊，他会越来越多东西会出现。为什么陈达的音乐会让你一直在问为什么？为什么？他是地球上，他跟那个印度的西塔大师两个人是那时候东方的两个大师啊，嗯，啊，他们两个理论都一模，几乎差不多一样，嗯哼，那我们叫乐剧民族嘛，乐剧民族就跟西方，他们西方来讲，说我们要四三拍、四四拍嘛，对不对？不是啊。陈达跟胡德夫一样，每次唱都不一样。朱令他们每次唱，他们已经到台湾的大师，几乎每次唱歌，每次唱都不一样，你知道吗？嗯，你几乎没有办法用那种，用那种正规的西方的说，我们用管弦乐来做，他没有办法。嗯，胡德夫也是自由啊。嗯，啊，陈达是黑鼠啊，像你，他自由，他随性啊。嗯嗯嗯。哦，啊，胡德夫也是啊。嗯哼。啊，我也是很随性啊。那其实土地这个音乐元素最重要的是自由嘛。嗯哼。那我要教小孩子是海纳百川嘛，我们有那么多的元素都可以融合。嗯嗯嗯，是陈明章，我们在你的歌曲当中感受到浓浓的这种土地的一种非常稳定的一种绵绵不断的这种感情。你对台湾的人呢，人有什么样子的这个感情？因为我想人可能就有百百种啊。台湾的人哦，这几年比较失望，可是我一直充满信心，就是他会回来。嗯哼，因为我从二十几年我都一直告诉人家说，你要对自己有自信有希望，你才会爱你的土地，你才会那个啊，所以我一直在写这些东西。那我这次专辑里面《青春》里面有一首歌，我一直要强调那个歌叫做《蓝雨情歌》。嗯，我那个蓝用海洋吉他做的哦，那个歌我是在大概二十年前，我听到那个达悟族他们唱第一次，第二次是我在博夏瓦听到夏曼南波安唱，哇，真的好听。我就一直要背起来，后来林良德给我他私募的歌词，我就把它加起来，就变成这个蓝雨情歌。我的思慕亲像海洋，天光阴暗，眠梦惊醒，拢是为着你。阴暗的月
流，阴暗的地球，伤阮的心。我这次要出版这个东西的时候，我用我的海洋吉他，然后我用我的那个弦乐是什么奏，阿杰编的弦是什么，我要告诉我们这台湾的这些朋友，大家土地上这些大家这些朋友，我们的海洋音乐是什么，我们的海洋是什么，我的解释，我们的海洋，我们的台湾，所以我在这首歌里面，我好高兴，我终于做到了。因为除了汉族以外，我们的海洋，那个东西，目前大家都还在那个思考中嘛。我第一个做看，对，我就哇，那个音乐做得好好听，我自己都好感动。大家一起来歌友会这样子，随便玩一玩这样。什么随便玩一玩？你的现场太棒了。随便玩一玩。你上你的，其实你也出过这个现场专辑嘛？哦，对，现场的，对不 对, 对？我去大街巡回2年，对。那个太经典了。哦，那个很经典，那个跟砸得很好。
对不对？对，那个时候，那个时代，那个时代叫反动歌曲，还被禁，笑死了。不会啊，你里面的歌曲都好得不得了啊，好得不了的歌。哦，那时候这个沉迷于歌词好棒啊，那个，那哦、对呀、啊，他、是一把吉他，然后那个时候比较野啊，一拖鞋，然后旁边放啤酒，那槟榔，胡子留这么长，人都有叛逆期啊，对不对？没有叛逆就不会有那个成熟期啊。可是我必须讲，我在那张专辑里面，其实我没有参与过那场现场演唱会，可是我在那个专辑里面，我真的听到浓浓的情感，而且很自由，那个部分不是在录音室里面可以录出来的这个东西，就是一种现场的一种氛围。那你这一次演唱会要带给我们什么样子的一些青春的风骚？我的演唱会就是把我历年来的二十五年来的经典拿出来，像流浪到淡水、游童话新娘、幸福进行曲、追追追、新十八姑娘、苏澳来的尾班车、温雄来玫瑰会，就大概二十几首歌这样。大家一起来唱歌，欢迎大家来同乐会这样。太好了。所以是在台中，对不对？对。然后台北的话会在要到十月。对，台北十月二十号在华山。在华山。你看我越老写歌越快乐。哦，青春困不去，欢喜咱就唱好大声，对，快乐一点了。你的生命哈，我觉得是胸怀啦。你的音乐是世界性的。其实你讲的这些环保。环境保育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一个整个地球需要的这样子的一种。你知道我每次受伤的时候，我会往哪里走？你知道吗？大直。不是，我每次受伤很沉痛的时候，打击到很沉痛的时候，我每次都往太平洋。我一看到那个太平洋，那个很酷的那个，对吧？那么广大，你根本看不到边。我的心情就自动疗愈。对啊，几亿年的地球的人类这么短短，你就像那个泡沫一样啊，一个过客。对呀、啊、对呀、啊、所以我觉得真的要热情坚持理想，坚持自己的梦，热情坚持理想、啊、才会有青春的风骚。对，没有错，每一分每一秒都活在青春当中。对，所以你真的要常常来电视节目当中来鼓励大家，告诉大家什么才叫做青春。不是留什么样的发型或者穿什么样子的衣服或怎么样子的塑身才是青春。梦想钱买不到的东西，是，所以要跟你学的就是钱都买不到的东西可以这个陪伴你永恒的一生。要非常谢谢陈明章。谢谢，要祝福你了。谢谢，你要加油。我当然会加油。感恩，看你的演唱会了，非常谢谢陈明章。谢谢。我们的节目时间到，我们要非常谢谢你的收看，我们更要感谢的是潘导播，也带电像所有的工作人员。音乐有爱，我们下次再聚，感恩。谢谢。八月中秋暝，八娘米粉茶，茫茫的白月色，落在阮心中。卖纵然青春也尼啊清白，虽然梦是煞意爱拼拼，八月的中秋暝，哪会滴落雪？梦的白雪雪，滴滴阮心中。卖纵然青春遐尼啊柔软，虽然梦是看伊爱起程。愿我梦心事想要问天地，偏偏真久无讲一句话。我犹原心内恨，梦内断，让人心悲伤。只盼恨过彼此，付出光明花。Say, don't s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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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n
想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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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山河黑暗中一点光，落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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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悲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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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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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悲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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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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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悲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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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雪落雪落雪，悲伤悲伤悲伤。心思想要问天地，绵绵真久无讲一句话，我又烦心爱恨梦来断，强忍心悲伤，只盼云过天际浮出光明花，我又烦满腹的心思想要问天地，偏偏真久无讲一句话，我又烦心来恨梦来断，强忍心悲伤，只盼国破山河黑暗中一点光，青春青春青春，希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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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